民国49年成立的凤荣地区农会养生豆奶，历经60年一甲子岁月，品牌形象依然是历史不衰。凤荣农会在农业大环境及政策变迁之下，积极推动养生豆奶品牌转型工作，在镇公所还有县政府支持之下，成功争取到花东基金的补助，要进行养生豆奶加工厂设备改善工程，目前快完工了，要采取全自动化方式来生产。凤荣农会养生豆奶在去年11月动工进行厂内相关设备的更新，经过10个月的努力，在获得凤林镇公所、农委会、花莲县政府的大力协助之后，恢复玻璃瓶包装，所使用的原料将会是凤林地区农民透过农会契作生产的有机黄豆，而养生豆奶也将证明为凤林曼城有机豆奶。所有机械跟环境的厂艺的更新到目前已经快一年了，要感谢我们华东基金，还有就是县政府改良厂，以及我们最在地关心我们所有农民的镇公所尤其我们萧镇长再次感谢他我们所有单位的这些人士这个厂从动工到现在，总共花了3500万。从厂艺的更新到机械所有设备的更新从 PP 瓶现在转玻璃瓶了让大家有这个三星的感觉。哪三星呢？让你吃的安心，用的放心，买的开心。未来这个厂我们将朝向 HACCP 认证那未来也要配合政府政策，尤其我们花莲县政府在推动有机农业那我们的有机豆奶也参与认证了预计在年底前会上市，请我们所有的爱好消费者拭目以待。凤荣地区农会总干事黄荣和表示，目前硬体设备大致完成，食品加工厂也正在申请 HACCP 食品认证，希望能够提供消费者更安全的有机豆奶。日后所生产的曼城有机豆奶也将会持续配合导入校园，推广为营养午餐的饮品，让学童能够喝得安心健康，并落实照顾农民的福祉。而凤荣地区农会食品加工厂获得花东基金核定2500万元补助，进行设施设备的改善工程，预计今年底就能够完工启用。记者林杰，凤林镇采访报道。